我也取真迷离 ，K 姐姐探秘。大家好，我是 K 姐，欢迎回来。在神秘的地中海流域流传着许多关于巨人的神话传说，比如著名的独眼巨人和红发巨人，因此地中海也被看成是巨人的故乡。传闻曾经在地中海到处都是巨人的身影，在许多人的眼里，这巨人不过是传说中的产物罢了。然而，人们在地中海的马耳他岛上居然发现了很多不可思议的巨大建筑，其中一座巨石神殿竟然是建造于12000年前。不但这有可能作为巨人存在过的证据，甚至还表明那些巨人并不是地球的原住民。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巨人在地球上留下的各种痕迹，其中包括他们住过的房子，甚至还发现了10000年前修建的遍布了地中海的铁路运输系统。那到底是谁建造了它们呢？在世界各地的古代文化中，我们都可以发现有关巨人的相关记载。传说在美国西南部的土著部落里有着一种红发巨人种族，而地球的另一边的印度也有着关于巨人的梵文记载。传说他们的佛祖就是一个2.7米高的蓝皮肤巨人。此外，对复活节岛的原住居民来说，矗立在岛上的巨大石像都是由巨人所树立的。可能对于现在大部分的人来说，那巨人只是传说，但对于地中海的人来说，巨人却是真实存在过的，因为那里的人们可以找到上万处巨人留下的痕迹。据说在1万多年前，地中海地区生活着大量的巨人，他们不仅建造了各种巨石建筑，更是给当地的人带去了先进的知识文化。这一切可不是空穴来风哦。我们都知道，地中海是欧洲、非洲和亚洲之间的一块海域，这里温和的气候和肥沃的土壤造就了人类历史上最古老的几种文明，包括美索不达米亚、埃及、波斯、腓尼基、古希腊和古罗马文明。这几个古文明对天文学、占星术和数学早在5000多年前就已经有了非常惊人的见解，并且他们还创造出了认识世界的全新方式。比如我们现在所使用的12月历法，就是由美索不达米亚的天文学家所设计的，而当今的民主制度和陪审团制度都是源自于古希腊的哲学。为什么当时的地中海地区有着如此超前的知识体系呢？难道如他们所说，是曾经来到这片土地的巨人传授给他们的吗？在地中海地区，几乎每个文明里都能从他们的文献记载或是艺术品上找到有关于巨人的传奇故事。当然，这不只是传说，因为有很多历史遗迹表明，他们根本不是人类所建造的。在位于地中海中部的马耳他岛是个神秘的国度，在这个仅有246平方公里的小岛上，居然有着7个世界上最古老的独立式建筑，同时也是欧洲最大的巨石遗址，比埃及金字塔和英国的巨石阵还要古老。主流的历史学家们认为，马耳他岛的第一批居民是在公元前5200年从西西里岛迁徙过来的，距今已经有7000多年的历史了。今天人们在马耳他岛上发现的巨石建筑，被考古学家认为是地球上发现的最伟大的古代建筑群。其中位于马耳他戈佐岛上的吉甘提亚神庙，距今也有5500多年的历史了。传说当时有一位巨人女神和一个普通的男子相爱，并生下了一个男孩。后来，巨人在哺育婴儿的时候建造了这些神庙，因此被当地人用马耳他语称为吉甘提亚，翻译过来的意思就是巨人的杰作。一些考古学家并不认为这是一种传说，而很有可能是真实存在过的，因为他们无法解释5000多年前的人是如何做到这一切的。首先，神庙的正面高达8米以上。让人难以置信的是，神庙的城墙所使用的石材竟然有6米那么高，其中每一块都超过了20吨重，而且经过5000多年，至今仍然屹立不倒。这即使是主流的历史学家也无法解释。
5000年前的古人是如何精确地排列这些巨石的呢？研究学者认为，这些巨石建筑的建造者，如果真的是普通人类的话，那他们一定拥有某种特殊的技术，不然怎么可能用20吨重的石材来建造如此庞大的房屋呢？除非是身材高大的巨人。那如果真的是巨人的话，他们又从何而来呢？我们也许可以在另一个神秘的太阳神庙中找到答案。所谓的太阳神庙也被称为穆纳德利亚神庙，坐落于马耳他岛的南海岸。它是由3个相互连接的椭圆形房间构成。主流科学界认为它建造于5600多年前，和吉甘提亚神庙是同一时期的产物。它的神奇之处就在于，其实际上是一座远古时代的太阳钟。当时的人们可以根据太阳光照射在神庙内的祭坛和石柱上的位置，来准确地判断春分、夏至等重要的时间节点。这个神奇的功能引起了在多所大学任教的教授保罗·尼卡勒夫的兴趣，并对此展开了研究。他在1992年出版的一本书中声称，太阳神庙的建造时间应该是在公元前10200年。之所以得到这个结论，是因为正好在12000年前的那个夏至日，地球倾斜的角度会使得太阳光恰好穿过神庙的入口，并直接投射在祭坛中间的石柱上。由于每一年地球在夏至时的倾斜角度是不同的，因此不是每一年的夏至太阳光都能照射在准确的位置上，这期间有着一个非常漫长的周期，大约是26000年。在此基础上，保罗教授经计算得出了太阳神庙建造于12000年前的结论。如果他的分析是正确的，这就意味着马耳他地区神庙的出现要比地球上已知的最早的文明还要早上6000多年。那么，如此精巧的巨石建筑是如何在一个孤岛上建造起来的呢？很多研究学者对此提出了大胆的猜想。这些建筑技巧也许是由巨人传授给马耳他人的，那些巨人很可能并不是地球的原住民，因为从理论上来讲，如果这种巨人真的是来自别的星球，那么他们所在的星球多半要比我们的地球小上很多，因为随着星球体积的减小，其产生的引力也会变小，所以这种外星人会变得比人类要大上许多。那马耳他的各种巨石建筑有没有可能是由一个出现在1万多年前的文明所建造的呢？来自外星的巨型生物又是否为此提供了帮助呢？人们后来在马耳他岛还发现了让人匪夷所思的巨大交通网络，甚至延伸到了深海之中。位于马耳他西南海岸的地区，有着地球上最令人费解的奇特轨迹。在这一区域的石灰岩质的土壤上，遍布着成百上千条如同车辙一般的痕迹，它们纵横交错，像极了现代的铁路系统。有些奇怪的痕迹大约有1.2米宽，它们之间有均匀的间隔，长度从几百米到几千米不等。10多年来，作家戈登·韦斯顿一直在研究这种奇怪的印记。2010年，他写了一本书，名为《马耳他车辙之谜》。这本书中，戈登提出了关于车辙是如何形成的各种假设，比如雪橇这种人类已知的最古老的交通方式等等。但最终他发现，各种人类已知的古代运输工具都无法造成这样的痕迹，所以科学至今还无法解释这个谜团。更离奇的是，人们发现有一部分车辙竟然从陆地延伸到了地中海之中，并且在海湾的另一边又出现了车辙。有研究人员曾经进入到地中海中探寻真相，结果发现在海里依然有着无数条这样的车辙痕迹。有人就会问了，难道说这些车辙产生的时候，地中海的大片海域还是陆地吗？对此研究多年的戈登也认为，现在的海平面确实要比从前高出了许多。而根据地质学家的说法，要使现在水中的车辙重见天日的话，那海平面需要比现在再低个91米的样子。而那么低的水平面，最近的一次是出现在最后的一个冰河时代结束之前。
也就是公元前10000年左右。由此推测，在12000年前的巨人和马耳他人很有可能是利用了某种未知科技，把巨型石头运到了岛上来，并留下了这些形似车辙的痕迹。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这些车辙的存在就恰好证实了保罗教授声称的马耳他的巨石太阳神庙建于12000年前的结论。还有另一个让研究人员感到头疼的问题，这种车辙不光出现在马耳他岛上，他们在突尼斯和西西里岛等地也发现了同样的纵横交错的人工痕迹。也就是说，这种车辙遍布于地中海周边大部分地区。所以有人认为，车辙的出现似乎与曾经占领这些地区的巨人族有关。也许在12000年前，这个巨人族出于某种原因建造了横跨地中海的巨大交通网络，而如今人们所看到的车辙，也许就是上万年前巨人在地球上所留下的痕迹。说到这里，可能有人就会问了，这遍布地中海的交通轨迹和巨石建筑确实不像我们身躯娇小的人类所为，但如果他们在10000多年前真实存在过的话，那还有别的证据吗？但由于今天时间的关系，我们将在下一期跟大家聊聊巨人的坟墓以及巨人的遗骸。也许你会发现，有关巨人的传说也许并不是传说哦。